翠花忙忙碌碌的一天又开始了。这一大堆玉米，翠花要用簸箕一点一点的全都筛选一遍，这样不仅能把玉米里的灰尘筛掉，还能把坏掉的玉米也挑选出来。等要磨成玉米粉的时候，就会省心很多。不过这些灰尘飞到身上会特别痒，而翠花做的这个方向也是完完全全用身体和脸接住了所有的灰尘，所以看她一边挠一边筛，看得真是让人着急。而旁边的小老二他们和隔壁邻居的小屁孩就玩得可开心了，虽然没有什么特别的玩具，只有几块布几个蛇皮袋，也能被他们玩出新花样来。童年嘛，就应该是这样无忧无虑开开心心的。但尼泊尔现在正值雨季，刚刚还好好的天没一会就变得阴沉沉的，这是要下大雨的节奏啊。所以翠花又叫小老二趁下雨前去摘点钱麻草回来，准备当晚餐吃。但是小包浆这小屁孩或许是还没玩够呢，扯着小老二的衣服哭泣泣的不让他去。看小老二跑了，还一直追过去，也没穿鞋，一直追到钱麻草那里还不放手，真的是又怕他扎脚，又怕他被钱麻草扎手，看着又好笑又好气。还是等小老二把他背起来了才不哭，但是背着的话小老二又干不了活。但想把他放下来的时候，没想到这小屁孩还能紧紧地挂在小老二身上，力气还挺大嘞。等翠花把他叫过去的时候，还一边跑一边嘤嘤嘤的，看起来有点可爱呀。但本以为现在小老二能好好摘钱麻草了，没想到雨说来就来了，把这几个小屁孩淋得湿漉漉的，所以摘钱麻草的活只能暂停告一段落。而翠花呢，也不筛玉米了，而是回到小屋里，一边理麻线一边蒸酒。这两个活都是要在闲下来的时候才能干。角落里的铁柱因为下雨没办法干活，也是躺着睡觉了。但这雨来得快，停得也快，没一会就天晴了。小老二也帮着翠花打水回去蒸酒，旁边的几个小屁孩依然还在玩得不亦乐乎呢，拿着几个小熊你打我我打你的，把小老二都看乐了。过了一会，水桶的水也接满了，没想到小老二这小胳膊小腿的，但力气那么大，那么大一桶谁也能拎得起来，不过看起来还是有点艰难，只能踉踉跄跄地走回去。但好不容易把这一桶水拎回去了，又得接着去打另一个水桶的水。而翠花这边的酒也蒸好了，这种利用蒸馏水冷却的酿酒方法，相信很多人都知道也都见过。上面这一小缸装的水就是冷水，如果烧热了，就需要一直换水进去，反复几次，就会使大缸里的水蒸气碰到这个冷的锅之后，就会液化成水，掉到里面的一个小缸里，就能得到蒸馏酒了。这种传统的酿酒方法虽然很慢，但是这样酿出来的酒，光站在旁边都会觉得味道很香甜。再加上翠花他们很喜欢喝酒，所以也是能经常见到翠花他们用这种方法酿酒喝。把酒酿好后，翠花又拿出了鸡蛋和泡面出来，准备做给几个小屁孩吃。翠花在打蛋的时候，几个小屁孩就帮忙拆方便面，大家都想快点吃上这顿饭。但翠花今天打的蛋有点少，只有3个，估计是知道这几个小屁孩不太喜欢吃鸡蛋吧。看翠花现在把鸡蛋液也搅散了，接下来就能开始炒蛋喽。相对于荷包蛋，这几个小屁孩还是更喜欢吃炒蛋多一些，所以翠花每次煮泡面的时候都会选择炒蛋。看翠花简单的放一些调料粉爆香之后，就把鸡蛋液也倒了进去。炒了很多次蛋的翠花炒鸡蛋的手法已经非常的熟练了，也知道炒几下把蛋炒定型之后就好了，所以炒了一会后就叫小老三拿了一桶水过来，然后把泡面倒进去之后再加上2勺水，这样一锅冷水煮泡面就搞定了。但在翠花煮泡面的时候，小老二和小包浆居然在拿着老干妈当零食吃。虽然你一口我一口的看起来很好吃的样子，不过要是拉肚子的话就完了。过了一小会，翠花的那锅鸡蛋泡面也煮熟了，终于能吃上热乎的面条了。不过看他们吃的时候，总算是知道为什么翠花每次煮泡面的时候都要把面捏碎了。不捏碎的面煮好之后看起来比小包浆还要长啊。而且他们吃的时候不仅把面放在地上吃，而且还用的是叉子。看小包浆想吃上一口面也太难了，还得把面举到头顶才能放进嘴里，估计吃完一顿饭颈椎病都出来了。其他人也是一样，不是掉了就是插不起来，看翠花都直接用手了，看来还得是把面捏碎才方便一点。但这个泡面是不是辣了一点？辣的这几个小屁孩猛地嘶哈呀！而且趁小老二要喝水的间隙，小鸡仔还要来捣乱想偷吃，真的是趁人家最脆弱的时候搞偷袭，这么小就开始不讲武德了。翠花看见了还在一旁偷笑呢，不过还是扔了一点泡面给小鸡他们吃。而这几个小屁孩呢，嘶哈嘶哈着也把面都吃完了，又接着去玩了。
这么一看，翠花他们不用上山干活的日子还是很舒服的。你说完吗？